王子，王子，我爱你，就像老鼠爱大米，我们都要嫁给你。父王说让我在这几位公主中挑一位做我的王妃，可是要怎么选呀？哎，有了，我想要选一位聪明的公主。我这里有一道题，你们谁能答对，我就娶谁。我贝尔可是非常厉害的，我贝尔来答：66加34等于48。哎，不对呀，还是让我长发来吧。66加34等于……哎，这也没有正确选项呀，这个题出的不对。还是让我白写来吧。66加34等于100，这上面有没有100呢？哦，在这儿呢，100在这儿。快看，我答对了！白雪公主可真聪明，以后你就是我的王妃啦！哼，这不公平，小朋友们也不会同意的。